原标题陈坤喜欢五号，并提醒不要剧透。那么这十个人物你喜欢谁？你是日本动漫控吗？这十个角色你能认全吗？陈坤选五号，你呢？日本和韩国的娱乐圈向来喜欢搞什么网站票选之类的事情，比如所谓的四千年一遇的美女鞠婧祎就曾遇到过这样的事情。而在今天，有网友转发了日本某网站搞的一个和动漫人物有关的票选活动，居然引起了大帅哥陈坤的高度关注。看得出陈坤也是一枚动漫控。12月2日，陈坤在微博上转发了该网友的微博，并表示自己喜欢五号。那么五号是谁呢？五号就是火影忍者中的宇智波鼬。那么你看过火影忍者吗？你对陈坤这么高度关注的五号宇智波鼬有多少印象？不过貌似这个票选并不是票选谁最帅，而是票选谁是最佳炮灰。虫子天下从头到尾看了一遍出现的这十个动漫人物，发现由于虫子天下基本不关注动漫，对于这些动漫人物没有任何的了解，充其量只是知道几部动漫的名字罢了。比如虫子天下知道火影忍者、死神、海贼王和北斗神拳这四部动漫的名字，但是与之相关的为主角铺路而死的最帅的角色，虫子天下真的是一个都不认识。那么你是日本动漫控吗？这十个角色你能认全吗？既然陈坤都表示自己喜欢五号宇智波鼬的死法最帅，那么这十个人物你最喜欢谁的死法呢？另外陈坤还提醒大家不要剧透，就是想要看一下自己喜欢的五号会不会最终成为票选的第一名，真的是一枚妥妥的宇智波鼬迷了。